真出院了，对，受不了医院那味儿。你自己现在什么情况你不知道吗？你要再这样整夜整夜不睡觉，真的会出事儿的。我知道，失眠嘛，睡在哪儿都一样。药都带了吗？带了，放心吧，你忙你的。你赶紧上床躺着，要实在不行，我带你去看心理医生。等你回来再说吧。 开心吗？开心。接下来两个月呢，你负责吃喝玩乐，包括负责拎包刷卡，好好过一个二人世界。爸，你能好好开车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能不能好好说普通话？哎呀，台湾偶像剧看多了，就是这个口音。爸。 你这一路连句话都不说，干嘛呢？哎呦，问，肯定是处女座被出版社退稿了呗。好事呀，正好打消你这个念头，专心进思田。思田不是想进就能进，万一人家不要？没有万一。你妈说了，万一进不了，直接复读。复读？有必要吗？ 这四千医院训练到底有什么？为什么非要复读啊？因为你是我的女儿，这件事情不要纠结了啊！好了，老婆别生气，哎呀，我没生气。难道你不觉得该生气的人是我吗？是你吗？是你妈！<笑>
的房子啊，那我的灵感还不得喷发出来，我的小说还不得大卖啊，我还不得火啊，那搬迁守卫的时候我还不得 surprise 陆一瑶。从第一次在新生训练上看到你那一天，我的眼眶就不知道该怎么离开你。不管是致辞的你，还是和别人聊天的你，还是落寞不说话的你，我总能在人群中知道你的位置，找到你在哪里。仿佛我在哪里，光就在哪里。陆瑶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是来找我的吗？废话，你忘了，我祖上就是缺云镇的，我太爷爷可是的首富哎。我知道，可是你不是说你要去你爸那实习吗？小优，还不给他当免费劳动力呢。是好，好不容易高考了，就是应该放松放松。有啊，所以啊，我就来找你玩了呀。我这儿是最好的房间，真的，里里外外都打扫了一遍，还买了新的家具。陆一游，你怎么这么好？陆一游，是阿姨，是阿姨来了呀。你是怎么进去的呀？房子不是小姨的吗？我去打电话让她把钥匙寄过来，想着赶在你们到这去。客气是小姨。啥？拿钥匙啊？钥匙呀。认识很久了吧？五岁。哎，这么长时间都没搞定，那肯定没戏了。不然呢？结婚像咱们俩呀，还是一见钟情靠谱。走开，老婆。哎，老婆。哎，等等。在这给你买一本双人沙发，再买一堆蜡烛，到了晚上我就把所有的烛台都点亮，再来点浪漫的音乐，然后吹着小风，喝着红酒，翩翩起舞。学院介绍我闺蜜给你认识，吃完了去呗。阿姨，现在就去嘛。不知道旁边坐了些什么人啊？不知道，好像没什么人。太丢脸了。思甜，
这就是老妈要死要活非要逼我考的学校，有什么好的？就我钢琴专业还不错，可问题是我对钢琴没半毛钱兴趣啊，到底该怎么做才能让她死了这条心呢？怎么哪儿哪儿都是他啊？谁呀？校草？还停两周啊？这都停了两个多月了。他不会真病了吧？呸呸呸！你才生病了呢。对呀，再见不到他，我都要病了。我也是。哎，齐大神到底是怎么了？上回见到梁师兄，问他也没说。哎呀，不用担心，我们一棵树上还全惦记着他呢，出不了事儿了。这边吗？喂，喂，小妮妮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，就是一个公告栏这儿，就是一个什么贴满了席颂的，你知道席颂吧？哼哼，也太夸张了吧！钢琴王子呢？可不是所有会弹钢琴的都叫王子好吗？我跟你说，要是一个人连人形漫画都不出来的话，那真人啊，肯定就是。快点了，来接我。就这样，我先挂了。同学，麻烦让一下。同学，你刚刚说本人怎么了？本人肯定帅啊，就是那些漫画画的不太好。你是外校的吧？混进来干什么？说。我不是外校的。连习颂都不知道，还说是本校的。习颂的嘛，就是个弹钢琴的嘛。说哪个学校的，叫什么名字？我就是本校的。哪个系哪个班叫什么？舞蹈系二班肖密。快走。你才回来，我以为你掉里面了呢。快走，赶紧走。着什么急呀？你不是来找那什么密的吗？他不在，赶紧走。肖密多。不过你以后上大学可不许这么穿，你这头像挺好的。小米，哎呀，我的小米，完虐！少跟我来这套。阿姨又给你配新的香袋了，这个味道好闻呢。好闻吧？我家里还有好多呢，随便你挑。别跟我整这没用的，说，刚刚拿我名字干什么缺德事儿了？没什么，没干什么呀。宋米多，你一说谎就瞪眼睛。有吗？没有吧。喂，别以为你胸大长得美就可以欺负人啊。宋米多可是我罩的。你谁啊？拿什么罩啊？干柴一样的胳膊还是不足二两的胸肌。回家多练两年吧，等到了青春期再跟姐姐谈罩不罩的事儿。罩杯，哥哥，我玩罩杯的时候你还没发育呢。呦呦呦，小伙子口味够重的呀。好，这口姐姐可以多给你找几个，就怕你 hold 不住。米多，我不允许你和这种女人来往。宋米多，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喂，你给我离米多远点！在延庆天后宋米多莅临秋云镇，人民欢迎。有你，谢谢大家。那么这两个月呢，就拜托大家了，有什么吃喝玩乐就尽情的砸过来吧，不要客气。果然是发小啊。哎，我说你这人看上去挺不正经的。
怎么说话还阴阳怪气？就是，大家都是一家人嘛。别，我们不一样。有啥不一样啊？我们俩是发小，咱俩是闺蜜。一家人呢？闺蜜，有你这么坑人的闺蜜吗？啊？没有。我的小秘密，我真的不知道那个席颂是谁嘛。今天他们在学校，一个都跟要吃人一样。我要是当场说我是外校的，我就被他们生吞了。该该。谁让席颂是谁你都不知道的啊？那家伙可不是人，是神。全世界最年轻、最帅气、最优秀的钢琴家，一毕业就留四天当讲师了。整个秋音镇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，从老到小，全是他钢铁粉。他好像除了弹钢琴，什么也不会。没所谓啊，根本妨碍不了我们爱他。他好像谁也不爱。除了经纪人梁哥，好像一般人确实进不了身。他俩不会是一对吧？你俩不知道我最讨厌的就是钢琴了吗？我干嘛非要知道他呀？但是你不是要考我们思甜吗，古奶奶？这种神仙级别的人物，总该有所耳闻吧？米多，你不会是没报思甜吧？服务员，这边来几瓶酒。哎呀，古奶奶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别吓我。陆毅啊，今天能不能就不要破坏气氛了？哦，行行行，今天的账明天再算。我们今天喝酒不醉不归。阿正，你不能喝酒，你还是喝果汁吧。人家满十八了，法律都允许你管个屁。就是，他没喝过酒。人生嘛，总是会有第一次的嘛，啊。为了庆祝即将毕业的高中以及即将到来的大学。那么点儿。说来就来的家长会发愁了，唉，好像高中三年就为了等这一天，和喜欢的朋友在一起做喜欢的事儿，真好。要是没有高考成绩，没有录取通知书，就更好了。小时，你们要是再不回来的话，我就把门给锁了。完了完了，这下真等不到录取通知书了。什么白衣服，装神弄鬼。人呢？
起呀，都几点了？我起了。你爸去物业了，没带手机。我在院子里弄花走不开，你赶紧起来去超市买瓶酱油，一会儿炒菜要用。炒什么菜呀？我就在客厅啊。你们呢？不许偷懒啊，宋米多，快去。你去哪儿啊？我买酱油啊。回来，快点！你什么时候出去的？我怎么在花园里没碰到你啊？我也没看到你啊。
才睡懵了是吧？进去吧，准备吃饭了。啊啊！哎呦我天哪！自己吃吧，我没胃口。哎，女儿怎么了？你又骂她了？我没骂她呀，我有这么闲吗？哦，那估计又被出版社退稿了。老爸，你们昨晚几点回的？我们你打完电话我们就回来了，应该不到十一点吧。那你们有没有听到钢琴曲，什么安魂曲、六月船歌，还有一些叫不上名字的？怎么可能？你小姨说了，这附近没有别人住。对呀，还会有钢琴曲？没人住啊。啊，宋米多，你是不是还没睡醒啊？你要没睡醒就去楼上补个觉然后再下来好吧。啊，这孩子，这，哎，赵美东，你去哪儿啊？我问这孩子，要不是你小时候非逼着他学钢琴，也不会落下这么深的心理阴影啊。怪我喽？哎，不怪你，不怪你，要怪就怪这孩子心理素质太差。哎。干什么？不好意思啊，我问一下，你知道不知道这家住着什么人啊？我哪晓得啊，我从来也没见过啊。你天天往这里面送东西，你能不知道吗？你没看到我把东西都放在他们家门口吗？对啊，你放在门口，那万一被偷了怎么办？小姑娘，这个别墅区呢，住的都是有钱有面子的人。你不是住这里的吗？我住隔壁，好吧。哎，大哥，那我问一下哈，你知道这里面住的是男是女，是老是少，是一家人还是一个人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就算知道呢，也不告诉你啊。好吧，既然我能活着出来，说明里面没有鬼，应该也没尸身，说明不是坏人，那就容易吧。笑容，我全都了解。
还是没